开枪，沈阳，心意无价。啊，来回机票，妈祖吗？乌克丽丽，乌克丽丽。安琪，安琪，坐这边，坐这边，坐这边，对对对。安琪，你这真的假的？这是真的吗？嗯，看一下。哎呦！真的，可是真的，可是成色不是很好吧？它是低卡了最高级的，然后是精华钻石。对，是精华钻石，不是白钻。它是八星八线，然后 S。嗯，这个大概不到一百万。啊，有一百万，最多一百了。没有没有，它还有加。你们现在是讨价还价是不是？你是要给我买是不是？不吗？啊？你办个套房在手上？你以为你现在纳豆上个节目吗？因为看这个成色，如果是三克拉的话，好的话应该要两三百万。是的，是的，是的，但很漂亮啊。老板，你还要不要看一下？但是这颗也很漂亮。对，真正的漂亮的钻，它外面不会再包小钻。需要，哎，包小钻是我要求的。年轻人喜欢花俏一点，因为他这个是买裸石，然后就是戒台是我去选的这样子。哇塞，那个既然一百万，借我们看一下。OK OK， 我的肤色带钻，其实很大，黄钻，很漂亮，很适合你。怎么变更大颗更亮啊？美人姐，本来是黄的，怎么在你手上就变白了？奇怪耶，变白。我皮肤其实。对，很搭，白皮肤超适合的，买了，我干嘛自己买啊？送了，认识一下，喊你啊！啊，你刚刚讲什么？啊，房子，啊，对，他刚才新揪了一下，对，他为什么送你两间房子啊？房子的话是因为我之前住桃园，然后他就带我去说，我朋友想要买房子，然后他就带我去看房子，就一起去。然后我就看一看，然后问我说这间怎么样，我就觉得这间还不错，每间都有窗户，我觉得 OK， 通风很好，采光也不错。就后来隔两天，他说这间房子我买好了，登记在你的名字下面。哇哦！然后就哇哦 ，My God！ 然后我就不知道该说什么。那你们是交往多久？他送你这房子的？那时候认识差不多一年左右。那就还蛮稳定的这样子。你们有要结婚吗？还没。都送一百万的戒指还不结婚呢？没有，然后后来他就因为我搬到台北来，他就在台北市买了一间房子给我，因为他觉得我这样工作比较方便。你有没有查过有贷款？有没有贷款？没有贷款。父亲啊，我觉得你要不要去上海住一阵子呢？这样也可以捞到一个。你是到处伦敦也可以啊，对，伦敦也可以。那我要请教罗杰。OK， 好了，那这个其他的有想讲吗？虽然盖牌，我比较想听那乌克丽丽。乌克丽丽，我真的蛮好奇。因为我自己喜欢音乐，本身家境也相当富裕的 Lin， 交往过三位富二代男友，见多识广的她，男友身价也都相当可观哦。那个男朋友他花钱就是不太思考，你喜欢什么马上就负担给你。然后我只是说了，我只是看了那个 Jason Mraz 弹那个 I'm Yours， 觉得很酷，我说哇，会弹乌克丽真好，就从夏威夷订了一把手工制的乌克丽，美金1000块订过来了。哇，很有心啊！有心，你喜欢音乐啊？对，那你们很羡慕老板娘有3000万可以出专辑，真好。那妹妹，你接受过这么多的名牌的礼物，到如今这会，真正让你很难忘的礼物是什么？突然讲，我还要想一想。好，我接受到真的很多礼物耶。对，可是你会发现说，其实你真正会在你心中留住的是那个有用心的礼物。对对，那个用心也许他是花很多时间，他未必花很多钱。这个年龄有时候礼物就用价值来衡量，可是到一个年龄层，你会发现你会去用心意去衡量那个礼物的价值，真的没错。那些名牌包放着放着也就忘了，因为每年都出新的，对不对？可是有没有什么东西是真正会进到你心里面的？美人姐姐在讲她心声哈，个人心声，真的。其实我现任的男朋友有一天是我们在 party 的时候，那旁边有钢琴，所以大家在听什么歌的时候，人家听什么歌我就弹什么歌，他就吓到了。他说：哇，那你上海的家这么大，我帮你买一台大钢琴放这边好不好？你练钢琴。我说不要，太浪费了，我现在已经没有那么爱钢琴了。他就去买了一台。你想啊，罗姐从小学钢琴的。对，他就去买了一台这样子可以卷起来啊，但是摊开来也可以就变成钢琴的这种东西给我。他就说这个东西我放在台湾一台，放在上海一台，
你随时要弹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摊开来打开来弹。但是我弹了不是很好弹，不是每个音都会出声音的，趁机抱怨。但是问题是对我来讲，一个男人愿意这样子对你的话，我也很开心。像我昨天才收到一个礼物，是因为我们老师的有很多是照片，那现在都变成电子档案了， yeah. 所以他就去买了一个东西，这样长长的一条，然后这边插一个 SIM 卡，你把照片这样过过去，它叫 scan 进去 ，scan， 它就变成都到 SIM 卡来里面。我觉得像现在这种东西比较会打动我。那像爱马仕包，我每一年过生日都会多一个爱马仕包，就是一定有人会送给我的，对我来讲已经不稀奇了。不过我想，听完罗姐，我们就没办法再问这一题了哈。想要拿爱马仕包，或者是那个老照片 scan 机，你会选哪一个？当然是爱马仕包。对啊，因为我们没有老照片可以 scan， 我们都根本没有用过有用的照相机，有照片都是新的，照片一堆，就是没有爱马仕。他们从来，你们有过那种纸的照片吗？很少吧，很小的时候，很小的时候，对不对？妈妈的那个。你们有用过傻瓜相机吗？有，小时候。小的时候，非常小的时候。所以更可见他送你那个 scan 有多难，对不对？真的很难，对。收骗了奢侈的礼物，会留在心中的，果然还是最有心意的那一位。然而，与富二代交往，过的都是什么样的生活呢？接下来我们要聊一下，就是这些富二代他们平常有哪些休闲活动呢？各位，他每年会去日本他的马场里面骑马。哦，日本马场还有他的马。高铁马场，香港没有马场吗？跑马地啊！不想，你知道为什么他为什么想要去日本吗？因为他自己有私人飞机，只有暑假他妈妈不会跟他去，他可以自己去。所以他就想要一个人过去就自由自在，没有妈妈的管束。因为他妈妈管他还蛮严格的，可是虽然很疼他，可是管他还蛮严格的。这个富二代朋友到底后来结婚了没？现在还没啊，还年轻。他妈妈还在帮他。物色，对。我当年在香港看到一个香港的富二代啊，真是我觉得他是两兄弟，然后那个哥哥啊是所有的明星都追遍了，就是我们台湾去的明星，你可以讲得出来的名字或者是香港的明星，几乎他都追遍了。他追这个女孩的时候就跟你讲说，哎，对，我家是很有钱，但是问题是我得了 cancer， 我希望你能够陪我走过这段日子。但是他十几年怎么 cancer 也 cancer 不死的，女朋友都换了20次有 cancer 了，用骗的，真的就这样子骗呢，真的。不过家里真的很有钱，出手也很大方，女明星还为他吵架打架嘞。哎呦，这招会中，真的。不是，他应该有一天会美梦成真哦。就是那一天，就是开一个真的是只有第二代的那种私人 party。那后来我喝完之后，我前男友就说 ：“Baby， 你知道你刚刚喝的那一瓶酒多少钱吗？”我说：“我不知道，几万块是吗？”他说 ：“No， 100万。”对。其实我最近发现台湾的游艇码头变多了，对，是的，最近开放，对，所以现在最近已经不是买车了，又买游艇，游艇随便都1亿的，6000万到1000万，有大有小，对对，像现在的我们朋友的游艇，一看哈是这种游艇，我们就不上了。我们要上的游艇是里面有真的大包房，可以打麻将啊。然后还可以像我们认识的那个孙哥他们的那个游艇上面还可以停飞机嘞。啊，对对对对对，直升机。对啊，他说哎，我的大飞机马上到了，你现在坐了大飞机，然后我们到机场我们要换小飞机。我说为什么大飞机要换小飞机？大飞机直接飞到那个地方就好了。没有，因为我要小飞机才可以飞到我的游艇上面去。我说哦，好好好，就这么决定。可是我们家的生日礼物都不太一样，因为我们全家人都超爱运动。你看我手臂有两节颜色，没有？没有啊，真的。有两个颜色，有一点。我们爱打高尔夫球，然后像去年生日的时候，我老公就送我那个3C 的冲浪板。然后我们家有可能有跳绳，有冲浪板，有羽毛球拍，有高尔夫球杆，但可能都是这个名牌的，因为其实一般。
正常的高尔夫球，你说什么卡拉威啊那种这个运动的，其实每个人都买得到那种高尔夫球店嘛。可是如果是精品的那种，比如说雪橇啊，然后这个眼镜啊，或者是冲浪板啊，可能就是你必须要专门订。双溪有出高尔夫球杆哦，有，而且还有冲浪板。嗯，我还不晓得双溪有多，而且我最近还买了一个羽毛球球拍，其实现在都是一体成型嘛，对，线要换一换，但是就是会自己去剪一个那个 logo， 因为它的拍子上面会有个双 C， 所以你把线一换了就不见了，所以要自己再喷一下，老公会帮我喷。所以家里全部都是运动用品，可是跟人家不一样，人家可能都是包，但是我都是运动用品。 那我问一下那个安小姐，那你们会不会担心富二代因为有钱嘛，有钱就很多苍蝇蚊子要来叮的，对不对？你会担心他外遇吗？其实因为我平常自己工作还蛮忙的，就是老公办公室跟我在一起嘛，可是我们一下了车就是再也看不到人，那我也不太管老公的行程。可是如果咧我赖老公啊，或是跟他突然会下午不见的时候，我会问说你今天去哪边啊，做什么。像前一阵子就有碰到一件，因为我老公爱打高尔夫，那当然平常有时候有人会找他去打，他就会一直去打嘛。有时候觉得怪怪，怎么他跟我在打高尔夫球的时候都会有人说哇你今天打得好棒哦，他一看也是我不认识的人，然后我要说那我要加入这个群组，他就说不用啦不用啦，你忙啦，你上班不要打高尔夫啦，这个我去打就好了。那我就觉得很怪。那有一次当然我就看了知道，哎，这个是谁啊，名字什么。有一次说那这次我今天不上班，我要陪你去打，就到那边说刚好那个女的就擦身而过，然后我就说 Hello 你是那个谁吗，他就马上是，马上就跑走了。但是可能年纪蛮小的，对，所以我觉得多多少少他去哪边还是都会有啦。所以你就防患未然，把一颗可能的桃花苗全部拔掉。原则上就是还是会问啊，可是因为本身也比较这个，我就跟 老公约定约法三章，如果有一次那就拜拜了，这样就好了。那吵也没有用啊，对啊，吵也没用啊，所以就因为一次你原谅他，他就会有第二次啊，所以一次都不能原谅，千万要记住。那问一下这个 Paul， 哎，是。通常这样子的富二代会不会就像讲苍蝇蚊子比较多，他们其实而且搞不好也有上行下效的这样子的一个风气，对不对？哈，只有一个老婆好像很逊啊，哈，对啊，事业有成口袋有钱呢，没有找个女人呢来凸显一下自己的价值，好像很多男人会很空虚的啦。对，因为这些小开其实超跑对他们讲这个小 case 有钱就买了就好，他们最主要的他们的这个所谓的配件是什么，就是他的女朋友，所以女朋友是他最好展现身份的配件。所以说你现在说一下漂亮那已经其次了，现在他们要追的都是第一个叫得出名字的这种明星，要不然就是主播，要不然就是名人。所以大家比的时候说你的马子叫不叫得出名字，代表彰显你的地位够不够高。而且这种通常美人姐讲得非常做上行下效，通常他那个老爸自己啊非常的花的跟鬼一样，然后呢每次只要这个正宫一讲说哎呀你为什么那么花，你为什么不能就乖一点，他说我爸爸就是这样来的啊，你这样跟进我家的时候我们家的门风就是三妻四妾啊，你现在嫁进来了你钱也拿了，你这样还要讲什么话，因为爸爸就是这样，我也要跟我爸一样一次来个三个。他们的一夫一妻的观念不深吗，是这样吗？其实我觉得现在的他们都当然就是说玩还是会想玩啦，但是其实老婆也管得蛮严的，老婆因为老婆自己本身也年轻也漂亮也维持得很好，所以呢就是说他们也知道要用什么样方法控制住他们的另一半。那另一半呢其实常常也是嘴巴上讲一讲啦，他只要就是说哎有那种氛围可能他就也觉得就开心了，他也不用真的是说要去有小三或什么的，因为毕竟家里那个还是最正的嘛。对。不过我觉得那个有分年龄啦，不过我们来讨论一下，就是说如果他是30岁以下的富二代，他还没玩够，对不对哈？没错，所以那个很难定。对。可是如果说30岁以上呢，他愿意结婚的话，表示他是想要定下，因为他从20岁一路看到35岁，15年了，对不对？什么没玩过？现在有很多小开，大概在30岁、32岁左右都会开始要定了，要定了，要定了。罗姐帮我介绍女朋友，我要结婚，我要结婚。家里的压力了，对，而且重点是妈妈要喜欢，我自己喜不喜欢无所谓，对，重点是家里那个婆婆喜不喜欢。对，就这样看起来，比如说像那个令旁边那个云奇，她其实就是比较会有婆婆缘的。
然后所以说玩的话可能是别人，但真的要带回家说，哎妈，我今天要带一个回来。通常都讲说，妈，我要带一个回来。不是，你要讲清楚啊，玩的是谁，娶的是谁？玩的是安琪，前面这一排吧。玩的是安琪，娶的是袁琪。因为我想到前面这一排，三十岁以下可能会很爱，但三十五以上可能要认真，就是后面那一排的。我说真的，对，做的刚刚好，你看。因为刚刚讲到说，富二代在外面这个诱惑比较多啦，所以你们在跟富二代交往的时候，会不会心中真的特别容易没有安全感呢？圈叉。里面其实，特别是安琪，其实你反而是很安心的，你觉得他爱死你了？也不是啊，是因为我觉得他之前有遇过一个很恐怖的女生，就是夺命连环抠，然后到处追他那一种，那他其实非常害怕，那我就是不管他，就才放任，就是随便他那一种，他反而觉得我比较重要。哦，方法用的对，有手段，这个就是懂男人的心理，对。对女人啊，就女人啊，狗是很可爱，可是女人要做猫，不要做狗。狗是你一开门，它就叭叭叭就过来，对对对，就跑过来。猫是不动的，猫你得去勾它，而且你得去抱它才过来，在你怀里蹭两下，不舒服它就走了。OK， 所以呢，女人一当狗就掉价了。漂亮，对对漂亮。对啊，你一回来我们就扒上去，你会觉得我应该的，对不对？对对对，我是不要动。对对对，那我说，哎，拜托，哎，拜托嘛，宝贝，抱一下，再拜托一下，再抱一下，拜托，拜托。对，真的。但是猫也不能一直这样子。那主人拜托你的时候，你还是得要偶尔还是要对给一点，对不对哈？可是你有自己的那个样子在，所以那个夺命连环扣的女人，她反而不要。笨。这个不扣的，她反而觉得真没把握。什么都没。给那么多了，她还不扣我的。对。是不是？在瞎码。是不是？在瞎码，三千万、四千万。厉害。